复原古代美食，欢迎来到古人食。今天要复原一款喝了会上瘾的古味茶饮——地仙煎。地仙煎口感很美妙，有奶茶的醇厚乳香，有杏仁露的清新香甜，还有芋圆的丝滑软糯。地仙煎还有几个独特的好，只要你听我说完，你就更无法拒绝了。有些人年纪轻轻，皮肤就暗淡无光、粗糙，或者出现皱纹和斑点，皮肤早衰；有些人过早的出现头发干枯分叉，或者是秃发掉发，都与皮毛没有得到充分的滋养有关。地仙煎具有独特的润皮毛能力，不信你就试。有些人经常感觉倦怠乏力，精力不充沛，白天浑浑噩噩，晚上却睡不好，睡再多觉也不解乏，或者总觉得脑子不好使，好忘事，或者免疫力差，容易遭毛病，或者行动迟缓，一副老态，或者腰膝疼痛，咳喘连连，大多与身体虚损有关。地仙煎具有长肌肉、强筋骨的能力，不信你就试试看。这么说来，地仙煎绝对是一款集美貌与才华于一身的甜饮，所以对自诩吃货的你来说，地仙煎你值得拥有。做法其实很简单，知道这么几个关键，一学就会。古法古方，正宗无比。第一个关键就是选上好的新鲜山药，这里有三种山药，有粗有细，品种不同，产地也各不相同。这款粗山药最常见，口感清脆，适合炒菜吃，粉性不足，属于菜山药。这款稍细的粉性稍好，更适合煮粥吃或者蒸着吃。这款最细的正是我们要选的山药，体型纤细，肉质较硬，粉性十分足，口感腻滑，入口又面又甜。这种山药就是大名鼎鼎的铁棍山药，正宗的产地在今天的河南焦作一带，因为这里明清时期属于淮庆府，所以这里产的铁棍山药也称作淮山药。淮山药是中医常用的补虚的药材，能够补肾气、健脾胃，就服耳聪目明。我们做地仙煎用它，不仅能够保证做出的甜饮才华出众，更能保证又面又甜的口感，这是做好地仙煎的灵魂。选新鲜的铁棍山药500克，削去外皮，切成小块，倒入石臼捣碎备用。第二个关键是选择上好的杏仁，绝大多数第一时间想到的杏仁都是错误的。大家吃坚果的时候常会买一种叫美国大杏仁的杏仁，这是最常见的错误。虽然长相和杏仁十分相似，但它其实是巴旦姆，你也可以叫它扁桃仁，根本不是杏仁。做地仙煎用扁桃仁是没用的，有生活经验的人这个时候往往会选择去中药店买杏仁，但又会遇到第二个问题，就是药师会问你要甜杏仁还是苦杏仁，这时候可要听好了。甜杏仁和苦杏仁虽然外观很像，但药性相差很大。一般来说，苦杏仁味苦，药性强，中医治病抓药常用苦杏仁，但我们日常做食物最好不要用苦杏仁。苦杏仁是治病用的，成人吃40来粒就有致命风险，所以中药店一般一次只会卖你10克左右的苦杏仁。甜杏仁安全性很高，常用来做饭做汤，口感清甜，市面上很多杏仁饮料也是用的甜杏仁，所以可要记好了，做地仙煎一定要用甜杏仁。杏仁能够养护肺气，止咳效果也很好，也有润肠通便的效果。中医认为肺通皮毛，肺气好，皮肤和毛发才能润泽，所以杏仁常常被用来做美容养颜的美食，或者用来做化妆品。
我们古人时之前做过的辛酪，就是典型的《红楼梦》里的美人们爱吃的美颜食物。取150克甜杏仁，用清水浸泡，去皮，研磨成细腻的粉末备用。第三个关键就是牛奶的选择了。古方里使用的是刚挤出来的新鲜生牛奶，因为这样的牛奶不仅新鲜，而且牛奶里的各种成分保留的也比较完整，这样做出来的地仙煎口感和风味才好。如果没有生牛奶，用超市里卖的鲜牛奶也是可以的。在这里我们取400毫升鲜牛奶就可以了。做法就非常简单了，把捣碎的山药泥、杏仁粉放入容器中，加入牛奶充分拌匀，用纱布滤去粗渣，留取汁液。找一个可以密封干净的瓷瓶，将过滤好的汁液倒入瓶中，再把瓶口密封。将锅里加入足够量的水，把密封后的瓷瓶放入水里，盖上锅盖，大火烧开后转文火继续烧锅，保持锅内水处于沸腾状态。按照古法的要求，瓷瓶在锅里要持续煮一天一夜。取出瓷瓶，清香浓郁、浓稠丝滑的地仙煎就做成了。当然，在家里很难坚持持续煮到24小时，一般煮3小时也是可以的。按照古方的方法，每天早晨空腹的时候，取一勺地仙煎，用酒调匀，一起喝下就可以了。地仙煎出自宋代太医院编定的《圣济总录》。那个时代的酒一般为甜酒或者黄酒，轻易不会是白酒，所以如果真要按照古方的喝法来喝，买上好的黄酒一起调服就很好了。直接喝当然也很好哦。煮杯地仙煎给在乎的那个人，愿时光不老。